无缝转粉的正确打开方式，赶紧点赞收藏，学习起来。那么接下来就教大家如何去做一些模板转场。好，这边素材我们已经准备好了。那么像这种素材呢，我们首先在拍摄的时候呢，前期就要去做一定的设计那么最好呢去设计一些这种带遮挡的运动镜头那么像这个镜头呢，其实就是被一棵树完全的遮挡了，然后再出来。好的，我们首先找到这个素材这边我已经做了，我先删掉。这边是一个蒙版。好，找到这个镜头的第一帧，也就是被挡住的画面将要移出的第一帧就是这边完全挡住嘛，挡住之后接下来是第二个画面了，对吧？OK， 那么我们找到这个位置，然后找到视频的效果空间，找到这边有一个不透明度上面呢有一个矩形面板我们选择这个矩形面板然后选择反转，这样的话就是模板之外的看不见了。接下来把这个预览窗口调小一点给它移动过来，然后给它移动成大概跟我们这个画面差不多的一个情况当然 PR 的这个蒙版呢，它没有那么好用，需要不断的去调整。我们首先调整出一个画面差不多大小的这么一个样子。好，那么接下来我们要单独的去调整首先来大概看一下，左右来移动这个针大概就是这个位置它稍微有一点斜。好，然后给它整体移出画面。好，接着我们在蒙版路径打上关键帧。好，同时给上一点羽化，给个50。好，接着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画面它移动的过程是不是相对匀速的。如果是的话呢，那么我们只要做2组关键帧就可以了。好，简单预览一下它的这个运动的速度和幅度呢还是相对比较匀速的。那么我们接下来只要找到移出画面的最后一帧就可以了大概是这个位置，再往后过一帧。好，同时呢我们把画面移出去。当然大家在制作的时候呢，具体还要去调整一下调节的更加细致一点，这样的话效果会更加好。好 OK， 我们其实可以看到，那么它就是一个蒙版在运动，让蒙版之外的素材显示然后同时跟着画面在移动。那如果我们关掉这个蒙版的话呢它其实就是这一个画面好 OK， 好，我们把这个关掉，来大概看一下，显示合适。好，这个呢就是一个蒙版转场。好的，那么如果觉得老师的视频还不错的话呢，记得点赞3连一波当然如果想系统学习视频剪辑、影视后期，包括视听语言方面的东西呢，也可以后台第一老师。那么今天的课程就到此结束，拜拜。